为什么很多师傅会跟你说啊，你家这个墙面，我建议你要透批，就是全部补土的意思，就是因为有时候我们墙面看，假设像这样子，这都是脏而已，这个刷过去其实还是平整的，是好看的。那有的时候会遇到像这种有这种裂痕的感觉，这个就需要补土，也是因为墙面有时候会有这种高低差，像这地方土比较深，这个就是它比较低。那你有去透批的时候，至少它可以把它抓顺。不会说很明显墙壁有一些波浪的感觉，那这种情况下，你整个去透批，包含你的墙面的细致度也会比较高。那包含有一些小坑洞，都是透批啊，直接批过去，起码大部分会看起来比较平整、比较漂亮。再来一个就是墙面会变比较细，那有的墙面比较糟糕，它就需要透批2次。那这就是看油漆师傅怎么看你现场状况，去帮你评估，给你建议。